纽约快讯观众大家好，我是徐晶。我们现在位于中国浙江省义乌市，夜幕下的义乌非常美，也很宁静，但是白天的义乌却充满着生机。为了纪念中美建交35周年，我将带着大家一起了解纽约布鲁克林区友好姐妹城市义乌。义乌市位于浙江省的中部，四周环绕着群山。义乌的面积有1105平方公里。2013年，义乌地区生产总值高达147多亿美元，人均收入为19544美元，在全浙江省排名第二。入夜的市民广场非常热闹，有欢快跳着广场舞的人们，约会的青年，开心嬉戏的小朋友。义乌还居住着许多不同国家和少数民族的民众，使它成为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城市。穿梭在夜市摊位前购物，异域风情街上美味的烤肉，店里还有香甜可口的小吃，这些都让人们流连忘返。我们现在正在中国的义乌市，我身后呢就是义乌的政府大楼。接下来我会带着大家一起采访董副市长，向他了解义乌的情况、将来的发展的规划以及与纽约布鲁克林区合作的展望。请您跟我们介绍一下义乌未来的发展规划。市场呢是我们的城市发展的一个命脉，也是一个基础，所以我们未来的发展还是要围绕着这个市场来进行发展，来进行布局。但是这种发展不是一个过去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改造，我们是整个的要打造一个全新的一个升级版，所以这就基本上是围绕着两个转型来做，一是市场的这个转型，另外一个就是跟市场匹配的整个城市之间的转型。就是市场的转型，我们一个是说走出去，义乌的市场如何走出去不光是义乌市场在义乌全国也那么大的一个面积，也需要这义乌的市场，所以我们义乌的市场也要在全国广泛的布局，方便国内的这个采购商能够在当地采购义乌的商品，或者从义乌经销出去的商品。这个走出去还要是跨出国门义乌的市场我刚才讲属于世界的，有很多国际的采购商，为了方便他们的采购，我们也想把义乌的市场的这个面拓展的宽一点，把它布局到国外去比如说在一些需跟义乌贸易量比较大的一些州一些地区比如东盟拉美还有这个印度欧洲美洲，包括这些地方，把我们的市场也搬出去，在海外建仓，建立我们的分拨中心。这样不光方便实体市场的这种有形的这种采购也大大便利于跨境电子商务的这种网上的订购会极大的缩短这个时间。这是从市场这方面，从城市这方面转型。义乌现在是一个容纳了200多万人口的一个城市城市的功能亟待于提高。我们现在基本的规划是通过3个区来整个带动整个城市的一个发展。第一个区是我们准备建立一个叫做商务的一个特区，这个商务特区呢我们给它起了一个非常好听的名字，叫做丝路商区，叫丝绸之路的一个商区。因为这两年丝绸之路这个概念非常非常的兴起，而且义乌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中国丝绸之路的新起点，因为有很多的货物中国的这个好多的商品从义乌发出来，覆盖了全球219个国家和地区，所以国外的媒体把义乌称为一个丝绸之路的新起点我们就用这个名字命名了我们这个商贸特区，把它叫丝路特区丝路那个商区。这个丝路新区呢，我们里边包含的东西主要是现在的国际的商贸国际的会展，然后将来还有一个国际的会议国际的展览，还有一个国际的社区、国际的服务，打造这么一个平台让全世界来经商的人来在这里交换商品、交换信息、交换发展经验，然后呢还把他们能够安心的住在这个非常完善的这个区域里头，能让他们安居生活孩子上学、就医等等等等。这是这个丝路新区。另外一个新区就是叫陆港新区跟商贸发展离不开这个
完善的物流，义乌的物流其实以前已经是非常非常的发达了，我们想在这个基础上进行进一步的提升，着力从陆海空三方面来这个提升这个义乌的物流。从陆路方面，比如说这个铁路我们现在已经开通了义乌经新疆然后经中亚国家，然后俄罗斯去穿过到欧洲，目前已经到了法兰克福的这一条义新欧的这个货运专列，每周现在有一列的这个专列就过去。习近平主席前不久在会见西班牙首相的时候，也提出来这条专线要继续往前面延伸到西班牙的马德里，现在我们正在紧锣密鼓的做这件事情，会很快开通这个到西班牙的这个专列，这样方便沿途国家的这些商人的采购，同时也方便沿途国家的商品进入到义乌，通过中国义乌这个平台，然后辐射到中国的各个省份，以及通过这些义乌这么多的采购商把它辐射到世界其他的国家地区，这样的话成本就会大大降低从义乌始发的这个列车满载的货物出去，然后呢空的火车可以把沿途国家的有特色的货物装上来，把它再运回到义乌去，满箱走满箱回，这样成本就会节省一半。这是这个在陆路方面，海运方面我们是这个大力发展这个港口的情况，因为义乌有一个内陆港，我们没有这个水海水港，所以义乌有一个是内陆港，是主要是对接呢是宁波港和上海港，我们跟这两个港已经实现了一个无缝的一个对接，从义乌始发的这个货物可以直接到达这两个港口不用再检验，直接把它运出去。同样到义乌的这些货物经这两个海港进到，直接可以到义乌这边来，这样大大方便了这个货物的进出。再有就是航空的这个物流，义乌现在已经开通了这个国际的航运的航线现在已经获批了，我们马上可能要即将开通，比如说去首尔的去新加坡的然后还有迪拜的这个航线，将来我们会开通更多的航线希望把义乌和世界上的主要的这个商贸城市都通过这个直航把它连接起来，大大方便这个国外的客商的往来。当然跟这个三个陆海空物流匹配起来的还有一些金融的这个服务保险的服务等等，我们把它集聚到这个陆港的这个新区。再有一个就是我们把它叫做这个科创新区或者叫做科教新区，因为义乌这个市场后边的支撑是很多的企业，特别是中小企业，义乌本地的中小企业就有27万家之多，这些企业的发展靠什么，他们的动力发展靠什么，他们要通过源源不断的这种技术和产品的创新，但是由于他们自身的体量非常小，他们的创新能力就有限，那怎么办，我们义乌就要建立这一个科创新区，把一些国内国外知名的大学科研机构还有一些创新的一些团体创新的公司把它集聚到这个科创新区来，让这些科创的这种平台来支撑给我们这些这么多的企业来提供一个知识的产权或者是一个这个创新的一个支撑，给他们提供源源不断的这个创新的动力。当然不光是义乌的27万家这个企业，因为到这边来的经销的那个企业也非常非常多进行直销，他们也可以利用义乌的这个科创的这个平台为义乌的这个为他们的发展提供这个源源不断的一个动力。当然我们在这个科创新区里还有培养我们自己的外语人才培养我们的贸易人才，因为义乌的作为一个国际化的一个都市特别需要这方面的一个人才，所以我们也特别愿意想通过你们这个平台向这个你们的这个受众，特别是美洲的这些观众跟他们去传递一个信息他们有如果有意愿愿意到义乌来兴办学校兴办这些这个创新的这个中心，我们会非常非常的欢迎。纽约快讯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
现在我们在中国的义乌，在我的身后呢就是义乌中国小商品城，但是你不要误会哦，这儿一点都不小。如果你花三分钟的时间在每个摊位前看这里的产品的话，需要花一年多的时间才能看完这里所有的小商品。接下来就让我带大家一起采访一下这里的小商品城。我们做这个饰品是2003年年底我们就开始做了，那个时候做的是合金的，后来我们就2004年的时候，我们就跟美国客户有生意上的往来，他们那个时候量非常大，我们一张单子的话，一个款式就有20万左右，所以那个时候生意是非常好做。那现在呢，我们也有做现货之类的，互联网上这一块做得很好，就跟老客啊什么之类，老客客户啊，经常我们都有跟踪，所以我们生意做得很不错。